发现了一只猫猫，应该是邻居的吧。刚刚我一开窗子，它就跳下来了，从那个上面跳下来了。哦哦，它要走了。它有很多兄弟姐妹，我发现，因为经常就是我邻居的这个房檐上，就有很多猫就在那儿坐着，但好可爱，我叫它它都不理我，可能不认识我的声音吧。喵喵，天呐，它看都不看我一眼，这么高。喵喵喵喵喵喵，拉近一点。喵喵喵。哎呀，不看我就算了吧。天呐，我要崩溃了！这我正在上传我第5个视频，就这个速度，都要郁闷死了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有邻居在偷我的网呀？20多 KB，天呐！哇，今天烧的这个排骨太香了，这个声音咕噜咕噜的。因为现在我准备把那个多余的那个水分给它烧干嘛，就大火给它烧干。然后哇，好爽啊！开饭啦！我一般就是吃这些，一定要有饭，一定要有大米饭，不然我特别不习惯。吃饭吃饭。今天我来做一个提拉米苏，就之前我说的，我去超市买的那个手指饼干呀、马斯卡彭什么的，然后这还有菜谱，然后这就网上买的特别便宜，买了很久了，但都没怎么用过，然后想着这次就拿来做蛋糕，就可以用一下这个。好啦好啦，我们开始吧。然后第一步就是先做咖啡。让咖啡冷了，然后再把这个手指饼干在里面滚一下，先把咖啡给做了。这是我买的胶囊咖啡。OK， 咖啡做好了，我先让它冷着，然后现在我就要来做第2步，就是把那个蛋白和蛋黄给分开，然后就打发什么的分开。然后我要现在做的就是把这个蛋黄给打了，打了之后加糖和那个马斯卡彭，加个1勺的吧，先看看。再来点，反正也是提拉米苏，也很甜的，那就多加一点吧。然后呢，就需要250克的马斯卡彭，我这个买的是500克的，所以说我就要把它给，就要一半就可以了。先来这么多吧，先给它打散了，我再打散。下去。然后呢，下一步就要打蛋白。
OK。当当当当，终于做好了。好像听说的是，你把这个翻过来，它所有的不会倒。我就这样，它就不会留下来，就说明是做好了的。耶！然后接下来呢，就要用那个刷子那样的东西，什么蛋糕刷的那种，但我没有，我就只有拿一个大一点的那种汤勺，把蛋白打发了的，然后加入到蛋黄的这个里面，加了奶酪的这个里面。这样搅拌。就要把那个手指饼干放在咖啡里面烫一下。当时我去买，它没有小袋的，只有这种大袋的。然后幸好里面是这种，很方便耶。然后就把这个放到这个里面，就是过一下，把它弄湿，再把它有糖的一面放到那个面上。好，现在我这第一层就放完了。把它给封好。OK。当当当当，然后这个就是我平时拿来泡牛奶，巧克力牛奶的高乐高，然后拿来可以放在上面。然后现在我就要把它放进冰箱啦。现在已经下午4点钟了，放了有6个多小时。然后我也没有那种就是那种塞子，这样，我就只有还是用那个大的勺子。OK。好紧张呀，不知道会不会成功。我的妈呀，超级紧张！我现在巨紧张。这个感觉应该能够喘动的吧？等会儿，那就拿这个喘。我的妈呀，好紧张哦！现在应该干嘛呢？我如果直接拿这个铲的话，我把这边这部分给铲烂了。哎呀，怎么搞嘛？这个直接铲吧，拿这个直接铲吧。那不会把它给弄失败吧？
我的妈呀！啊！那我应该怎么弄？怎么弄？我的天哪！我的妈呀！感觉好像成功了耶，但是就是有点丑，但是好像成功了的。我觉得是可以的，我觉得是好吃的，看着好棒呀，这个。感觉还是有那么点意思的哈，你看嘛。哎呦天哪，这边可以留着明天再吃。好好吃！天哪，现在我要来试吃一下。现在我下午在这儿晒着太阳，然后看着小说，然后我就想着啊，我的那个提拉米苏应该就好了。然后就真的挺好的，因为我那个是饭盒嘛，边缘不是那种就是卡得很死的那种方的，所以说它就有一些那种边边的缝隙，我就没有安上那个蛋糕。虽然说就品相不能拿出去卖钱的，但就感觉还可以吧，我觉得反正我很满足了。天哪，我现在要试吃一下，哦，开心开心。好成功呀！这个看着好好吃呀，我要试一下。刚刚因为我吃那些边角料都已经很好吃了，太好吃了。看我这边切开之后，看它那个里面还是挺有构造的。我看看怎么看，就里面的话看着就还可以，就还是好棒呀，还是就是一层一层的，看着好棒呀。主要是我家没有烤箱，不然我就可以每天都搞点这些东西了。好啦，然后这一次的那个视频就这样了吧，因为现在介于我剪视频的那个速度，还有我不能出门嘛，然后也没有多少素材可以拍，然后基本上每次就一个小主题的那种就拍一个视频。现在我也是开始在就是剪视频来练手，先练习一下嘛，因为我就是一个完完全全的初学者，可能剪的视频还不是那么的酷炫，就记录下生活挺好的。天哪，我这次如果就把我做这个的视频剪出来，我肯定超级高兴的，就可以留下来，就是一个菜谱的那种，好开心啊！我现在都舍不得吃，耶！下次的视频我还不知道拍什么，但我家确实也没什么可以做的，然后我就再想一想吧。好啦，拜拜，下次再见哟，我的朋友们。